日前，霍建华、秦海璐两位主演带着新电影来到青岛影院举行点映。当天，霍建华身穿黑色外套、灰色裤子，再配双小白鞋，酷劲十足。最近，霍建华因为拍古装戏的原因剃掉了头发，而此次亮相的华哥选择戴上了一顶黑色的帽子。在接受媒体采访期间，精神欠佳的霍建华不断的捂嘴咳嗽，似乎对降温有些不适应。霍建华在采访中也表示，不回答跟私生活有关的问题，不回答跟胡歌 CP 的问题。不少迷妹看到不断咳嗽的华哥，不禁祝福起来这位准爸爸。华哥要注意身体啊，别太拼了，照顾好自己。